来瞧一瞧，看一看啊！哎，这个怎么卖的？少爷，空间虫洞暂时关闭，我们怎么办？好，先休息一夜。若明日还没消息的话，再去城中心看看。哎，快看快看！快过来瞧啊！哎呀，都是好东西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这小魔女又得了什么星座期啊？又要搅得城里不得安宁了。来，给本小姐看看你的真本事！好狗不挡道，都给本小姐滚开！小魔王，这又倒大霉！这可是出了名的小魔女，谁遇见她谁倒霉！混蛋！你居然敢对本小姐出手！待你家长辈略作教训而已。你算什么东西？也敢教训我？在天涯城还敢这么嚣张？我爷爷定然不会放过你！若是识相，就现在立马给本小姐磕头认！你再敢骂一句，他不闪，我来。你敢打我？你这个贱人！这小魔女终于栽了跟头了。好样的！终于有人能让这女魔头吃瘪了。可不是嘛！仗着自己罗家大小姐的身份，不知道做了多少孽。罗家，萧炎大哥，这罗家便是空间虫洞的拥有者。罗家老祖实力约莫在5星斗宗。贱人！我定要我爷爷将你的手指一根一根的剁下来！哼，心性竟如此恶毒！几位如此行径，还真不将我罗家放在眼中啊！爷爷，那是罗家老祖，居然亲自来了！哼，爷爷，他们欺负孙女，您可要替我做主啊！敢在天涯城对我罗家之人出手，胆子真不小啊！怪不得你们罗家会教出这种蛮不讲理的小辈，原来这做长辈的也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啊，斗宗强者！哼，一个小小的罗家教出来的孙女，竟然比我还刁难。斗皇，这么个小丫头竟然也是斗皇，这些人到底什么来历？此女子的实力绝不在我之下，若是强行交手，怕是得不偿失。而且如今空间虫洞正在维修的紧急关头。好，几位，今日之事恐怕有些误会，你们先将小妖带回去。爷爷，不许走，一定要带回去。是。爷爷，小姐。爷爷。走吧。这位姑娘，不知道能否暂留一下？如果老夫没有猜错，几位朋友此次到天涯城来，应该是为了空间虫洞吧？哈哈哈，空间虫洞这次的问题不小，需要几位斗宗共同修复，所以想请这位姑娘出手相助。报酬呢？这支队伍的领头人竟然是这斗皇小子！啊，空间虫洞一旦修复完成，那几位便能顺利进入，想必就不虚此行了。
哎，几位，要知道这方圆千里之地可再无第二个空间虫洞。哎，罢了罢了。若是这位小姐能够助我修复空间虫洞，老夫便赠予你们一枚7阶魔盒，怎样？不知是否有7阶天毒蝎龙兽的魔盒？天毒蝎龙兽乃是远古异兽，极为罕见。7阶天毒蝎龙兽魔盒着实没有。哦，不过罗家倒是有一枚6阶的，不知是否可行？虽说并未达到我们的要求，不过这6阶魔盒倒是也能接受。有了这6阶魔盒，就相当于多了一条退路，再不济也能作为一种保留手段。请跟我来吧。有了这位小姐相助，想必今日之内便能将虫洞恢复。各位，这里便是控制空间虫洞的阵法平台。果然是大手笔。这2位是韩氏2老，在周遭千里都是响当当的人物。老夫专门邀请来帮忙修复空间虫洞的。哈，2老，这几位小友也是老夫请来的帮手。帮手？就这么几个年轻小辈？哼，2个在斗宗初期的人，说起话来如此狂妄。这是哪里来的小娃娃，如此不知好歹？去看看吧，若是能够修复的话，也免得耽误我们的时间。你，此女竟然也是斗宗强者！哈哈，2位稍安勿躁，多一份力量，修复虫洞就越轻松。随我来吧。我等将空间之力注入法阵，中间切记不可松懈，否则修复不成不说，甚至还可能造成极大的灾难。哼，我2人自然没有问题，就是一些年轻人，怕是要拖后腿。好了，3位还请助我。加大注入。才能修好。2老，再坚持片刻，法阵很快就完成了，切记不可松懈。再坚持下去，老子快吃不消了。大哥，再继续下去，恐怕会伤及本源。罗成这点酬劳，还犯不着让我们付出这么大代价。你我减小输出，保全自身。2位，这是何意？罗城主，我兄弟2人实在……你们可知这法阵失去平衡？
这次多亏了姑娘，这份人情我罗成记住了。萧炎小友，这是老夫所承诺的报酬。还请诸位收下这艘空间船，此船可在虫洞中平稳穿梭，船内还有不少药材，就全当谢礼送给你们吧。多谢罗老先生，那我等便出发了。那么，向着中州出发。换我来吧。我们进入空间虫洞多少天了？16天了，再有几日时间，就能到达目的地了。多谢了。控制厄难毒体的所需之物，算是备齐了。但我担心6阶天毒蝎龙兽的魔核难以达到最完美的驱毒效果。保险起见，我们还是要找到7阶魔核才行。你决定便是。哎，我这朋友还真是尽职尽责呀。有办法过去吗？除非是斗尊强者，否则难以在空间风暴中逃生。慢点，小心！空间风暴后面是否就是虫洞出口？没错，只要我们能强行冲过去，就能离开这个空间虫洞。可是，没有斗尊强者，根本无法冲出空间风暴。不拼一把，才能知道会不会成功。小医仙，你护住船身，我来控制速度。好。紫妍新来，抓紧了，别松手。小医仙撑不了多久，必须尽快冲出去。小医仙，你怎么样？我没事，继续。紫妍，快用空间之力！灵魂。这小丫头的身体里竟然还藏着这么恐怖的能量。
事吧？放心，只是有一点虚弱，出口就在前面，出去了就好了。怎么回事？说是被这风暴拖回去，定无逃生的可能。紫妍，你先顶替我，下船去推。一定要小心，若是情况不对，就赶快回来。先雷刀！给我停！少爷大哥，出风了！萧炎呢？他怎么没出来？我去把他带出来。我和你一起去。不行，空间虫洞受损那么严重。你们看，这是空间符文，符文若灭，代表通道没了生命迹象；若闪烁，则说明有人从里面出来了。从我们出来到现在，符文一共闪烁了2次，所以很可能，这次从里面出来的就是萧炎大哥。那他人呢？可能被随机传送到中州的某个地方。我去找他。哎，中州地域辽阔，我们不知道他具体在哪儿。无论如何，我一定要找到他。I like